耀文你好，Hello，Hello，这是无限超越班你的任务卡，收下。这一件主题是最佳拍档，你需要寻找一位和你最需要培养默契的搭档，和你完成一整天的默契培养，最终共同完成经典 IP 的演绎。哇哦，今天蛮巧的耶，给大家看个惊喜吧。这就是给大家准备的惊喜。大家好，我们是时代少年团。原来今天耀文给我们的惊喜是全团都在这里啊！正好我们无限超越班现在的主题就是最佳拍档，时代少年团也是非常有团魂的团队，互相都是彼此最佳的拍档。那我们有些问题想要问问大家。我们第一个问题是，你们觉得拍档之间最重要的是什么？默契。哎呀，被你抢了！我来，信任。信任、团结，啊，就是有爱，沟通，激情，坦诚，可以，需要的，需要激情。那你们认为最能体现你们默契的事情是什么？谁最帅啊？谁最帅？谁最有魅力？谁的身材最好看？你问我们这个问题的时候，我们很默契。那谁最帅？我。哇，你们好统一啊！那谁最有魅力？我。那谁的身材最好？肯定是我啊！你怎么都那么自信？因为这个都不需要提前考虑。最自信的人是谁？我。就很有默契嘛。对，很有默契。我们对了答案的。这个阶段我们无限超越班确实是要给他找一个搭档。那你们觉得这个搭档应该是一个什么样的人？首先应该有跟他有共同的话题，能够陪他一起运动啊，打篮球啊，锻炼啊。然后也能平时就是跟他交流一下演戏的一些经验啊，各种各样的。对，他平时也可以跟他分享一下他唱歌说唱的一些感受，对，跳舞。那如果我们让他和这个人去培养一天的默契，你们觉得他们应该去做些什么事儿呢？打篮球。是蹦床公园。蹦床公园啊，建立很好的默契。接下来我们有一个默契互动，你们敢不敢挑战？什么意思？要演戏吗？我们要尬演吗？刘耀文敢挑战？我真不敢。如果你们分别要跟小刘搭档，你们想跟他搭档什么样的戏？负责。爷孙。啥意思啊？爷孙，请问是谁是爷爷，谁是孙？这个到时候来解决了。这辈分差太多了，有没有更贴合一点的？超级英雄打怪那种。可以。对。奥特曼拯救世界是我想想啊，我们演那种吧。什么丧尸片？丧尸片，逃亡那种，末日求生悬疑破案的还挺帅的。悬疑破案，有人想跟我搭档演那种偶像剧吗？不是，我的意思是你是什么我是什么？啥意思？ F4 那种吗？F4 那种偶像剧吗？那我们现在直接稍微来演绎一段吧。小刘先站起来，我们演啥呀？每个人有一个小题目，好，谁要跟小刘第一个答？马哥想第一个，好，我给你第一个，来，我们演什么？为了不让你尴尬，没事，反正要尴尬就是两个人一起尴尬，一起尴尬没事，没关系。这个可以是单独的摆 pose， 也可以是两人互相摆 pose 都行啊。第一个，你们都是超级英雄，超级英雄，超级英雄，这样啊。钢铁侠吗？你不想变成光吗？打了个响指，你们即将消失。我来帮他们打，三二一。灭霸打响指，我不知道呀。灭霸打响指干嘛？我怎么知道他打响指？即将消失。化为灰烬了要。化为灰烬的两个人要告别。终于要走了。加油啊！好好的节目上表现啊！别搞了！我一直想到他要这样连续六次，我也六次，对，真服了。第二个，我来吧，有点好玩的样子。好，你们都是武打高手。呜呼，这个我在学校练过。
你们正在赤手空拳搏斗。突然接到了上级指令，需要立刻解决对方。喂，好，好，这是光明正大的。我连高手都带手机。明白。呀，哎，你们这一下挺有默契，好，非常有默契。好，我们第三题谁要来挑战？我来吧。好，你们的身份都是警察。接下来有请第一位面试的无线议员何宇。大家好，各位老师好。你好，我是英员何宇，来自银河银川，身高183，总以宽给有水。这是我的经历，请大家过目。我总以香港影片西洋题题材，武侠、喜剧、动作、好嘢戏，亦都有情有义。今次来到这武侠超越版，很希望通过经典学习更多的演艺知识。好高兴谢到大家老师们。有请周柯宇。Hello， 大家好，我是 Into One 的周柯宇。好开心终于可以见到电视入面的人，好兴奋，好紧张，我而紧张在出汗，希望李氏可以唔紧张。我好中意好似吴彦祖嗰样嘅靓仔，靓，演戏又好，佢系我好中意嘅演员。Anyways， 而家我开始我嘅 presentation。我的年轻有好多机会可以跌倒再起身。我哋要做嘅就系不断尝试，不管会唔会失败，会唔会遇到坎坷。我希望呢句说话可以一直鼓励我去做我以外嘅事。我今年20岁，虽然鼻尖有193，不过我唔射打篮球，我有四到大都未接觸過唱歌同埋表演嘅訓練，直到2018年我遷咗公司以後開始議論訓練。2021年參加比賽出道，雖然我提起嚟好大隻，不過其實冇咩力氣，我唔係好自信。比較怕醜，不過為做我意外的事，我都會好堅持。這個咧係我 overview。我係一個 social rookie， 記性唔係幾好。我要瞓夠好耐。好開心可以見到大家，我係 Into One 周宇。多谢。有请沈月。我们是老师。坚强一点，坚强一点。各位老师好，我是演员沈月。深呼吸，深呼吸。没事，没事，让他自己处理，没事。我都不想咁噶，因为我一见到前辈，我就会好紧张。呢个系我嘅 PPT。我标题系我唔止系一个甜妹，系因为
我之前演嘅好多角色都係一個甜甜好甜啊，好開朗啊，然後開開心心嘅女仔。所以我呢次嚟到唔肯超如賓，我想多打開自己啊，睇下自己仲可以演其他類型嘅角色。因為我以前是做後期的，我是學廣播電視編導的，我是做編導的，所以我剪了一支很小的片來介紹自己。大家好，我叫沈宇，這個是我的自我介紹，擔心大家會聽不懂，所以我還是用普通話。大家好，我叫沈宇，今年19歲。从19岁到现在，我出道已经6年了。我数了一下，只演过的角色有11个，正好达到了两只手都数不过来的标准。我是一个很普通的人，也是一个很普通的演员，所以我大部分的角色类型就是在一些偶像剧里演一个普通人。这是我的猫，这是我的特长。这是我最近的学习目标，这是我的生活现状。随意站吧。快点儿，快点儿，快点儿！艺人都来了，快点儿，磨磨唧唧的，快点儿，快点儿，快点儿，跑起来行不行？别催，别催，跑起来行不行？别催。嘿，你这点活干不明白吗？那你干。小马，小马，干嘛？这你找的人啊？别指我。哎呦，别指我，别指我。嘿，你这是。制片打人了。行啊，来来，出来出来。喂，干什么？你干什么？干什么？为什么要打架？哦啊，大家好，我是演员陈龙。硬汉子拼出一生痴，流汗血尽赤心，追寻大义。欢迎大家呢来到无限超越班。我跟大家一样，热爱香港文化、香港电影。今年是香港回归25周年，我作为香港演艺界内地发展促进会的会长，非常开心能搭建起内地与香港文化交流的先锋平台，并参与其中。所以呢，我们成立了无限超越班。无限是无限的热爱，无限的热爱就是有无限的可能。那超越是什么？是 PK 吗？是要争做第一，或者是要做最佳的男主角？不是，是首先要超越自己。曾经有很多人拿我跟李小龙比，他说他是李小龙的第二。我不可能跟他比，我也不能跟他超第一，因为李小龙是无可替代的，你们也是一样无可替代的。
我们不要做第一，我们要做唯一。要做唯一是每一个演员的必修课，就像我刚刚给你们看到的这一出场，这是我给你们一个惊喜。陈家班虽然他们经常担任着一些配角的角色，但是他们每一次演出他们都是拼命，因为他们热爱这份工作，所以也可以获得唯一。今年呢，是我入行60年了，我从来没有停止过超越，未来也是一样。希望每一位演员能在无限超越班有所收获，在未来的工作中互相帮助享受。在接下来的日子里，我会让演员召集人助理韩雪陪伴大家一起努力成长，大家加油。大哥好。好久不见，你好。拥抱一下。你好。哎，这个好不太熟啊。哎呀，感觉像在看电影，突然一个活生生的大哥走出来，就觉得呜、哦、是大哥。哎，激动惊喜，就是感觉一直存在心里跟脑海里的这个人竟然真实的存在我面前，而且还握了手。第一个课程就是挑战新警察故事，那我需要一个男演员演我的那个角色，还有一个助演演阿祖。我们先挑战一个动作戏，挑战是每一位演员必修的课程，那我需要三个男演员还有一个助演的女演员。挑战。一二三，哇，那么多，三个就够了。你叫什么名字？我叫沈月。沈月啊，沈月，沈月。我们可以做一个小的训练，让男生挑选自己想搭档的女生，双方通过言语动作让对方心跳加速，等游戏结束时能让对方心跳数更高的一方就获胜。小范同学到你了，来给我看一下我的心率是多少。那你选谁？来吧，一桐。我也心律不齐。那挺好，咱俩心律不齐在这坐着行了。我多少啊？猴熟啊。猴熟啊，你跟我上来跟我说你心律不齐。原来我是你的救命良药。还行，还挺齐，还行。你俩基准线差不多，所以比赛基本比较公平。对，好了，不能转头看了，就看着对方。三、二、一，范世琦开始。啊？两个石化人。除了对视以外，其实可以有轻微的，对呀，小的动作，啊，小动作也可以啊。我这人不喜欢赢。范世琦，你觉得？我厉害，范世琦。加油，加油，可以，可以，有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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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用，有用，真的。我道具呢？什么来着？你知唔知我系边个啊？我唔知喎。范世琦。不行，不能惊恐，不能恐吓别人。没恐吓，我这名字就这么念的，他们都这么念我这名。有用，101，有，一秒是101。他更高，哥你高了。我这情绪上来了，我
是反 CK。别笑，来吧。逮喽，反 CK 啊！曾经有一段感情放在我的面前，我没有好好珍惜。如果让我在这个感情上加一个期限的话，我希望不只是一晚。哦，你知唔知？你系犯，我系边？你好高呀、啊！他多少？120。你赢了，你赢了。一同赢了，开心吗？耶耶！你选一个女生，还是选女儿？好，感谢你再给我一次机会。一二三，肢体开始。哇！哦，谢谢。来，86最高了，我醒了。本来人家是那种测心动，他们活生生测成了惊吓。我本身身体还挺好的，但是你突然间还……他自己心跳更快，你自己的跳那升起来，你。你是在报仇吗？我跟你说，我之后就算没有人给我演戏，我都不要跟你演。你平常怎么让女生心动的呢？那我们玩个游戏，我做什么你做什么，好不好？快点，快点，支撑起来，不要扭屁股，核心收紧，核心收紧，下巴往上，舌头顶上颚。你快爆炸了，你还行吗？鼻吸口呼，鼻吸口呼，专心，专心。核心收紧，还有十秒，还有十秒。我做什么，你做什么？我在做。我没有扭屁股，你为什么扭屁股？因为我比你，你已经爆炸了，我还不给点力？因为我不想你太难看呀、啊。现在凯琴开始30秒啊。凯琴要用别的方法，那我先打坐。那你要打开眼睛啊。梧桐昨晚打电话给我，他说这个节目不拍了，越来越低。我妈呀！哇塞，那个大姐，你怎么心凉了？这是什么意思？我不懂。我是悲伤的心态。还有十秒啊！好，你先，你看后面。那弟弟得看呀，你要心如镜水。妈呀，雷弟弟好，我是一面镜子。5、4、3、2、1。哦，那结果是志廷赢了。谢谢各位。我怎么跟他说节目不拍了？他突然变60多。就可以选一个女生出来。凯琪姐，凯琪姐。嗨，不知道干嘛，怎么办？其实这个也是一个训练，你得让对方很快找到的能够爱上你的那种心动的感觉。再一次感谢所有演员们为我们带来精彩的表演。到此，君乐宝幼萃有机奶粉无限超越班2022级结业大戏展映部分已经全部结束。要特别感谢前辈艺员监制经理人的倾情助演，感谢你们和我们的无限艺员们为我们共同呈现了全新的72家房客。无论是演技的锤炼还是人生的感悟，相信艺员们都有了更多的收获。的确，在这个3个月的时间里，让大家看到了各位的成长，而成长的背后都是你们付出了无尽的努力。当然，你们的这些努力，你们的每一滴汗水，每一滴泪水，无论是我们的监制经理人还是我们的召集人成龙大哥都看在眼里。虽然今天成龙大哥因为工作的关系没有办法来到我们的结业典礼的现场，但是他特别为我们的学员录制了一份 VCR， 请看大屏幕。无限超越班的艺员们，恭喜你们今天毕业了，我很开心有这么多对演戏有着热爱的年轻演员们聚在一起，感悟剧本，切磋演技。这段时间我看到年轻的演员
正在成长，我也是这样成长过来的。作为演员真的是很幸运，在角色中体会了无数的人生，也从各种角色人生中不断的学习，学无止境。做演员没有努力过就不要轻易说完了，希望未来时间里你们能够无限超越自己，记住不要做流星，我希望你们都是未来中国的影视恒星，加油。谢谢成龙大哥的鼓励和祝福，期待各位可以成为耀眼的恒星。接下来我们正式进入颁奖环节，也祝福各位可以一直不断的超越自己，在演艺的道路上面永不停歇。今晚要颁发的第一个奖项是最具魅力艺人奖，有请颁奖人佘诗曼、林峰上台。我们颁这个奖是最具魅力奖，那你认为怎么才算是有魅力呢？我觉得重点不是放在魅力上面，这个是魅力演员奖。演员首先要把自己的本分先做好，戏肯定要先演好。但我觉得每一个演员都有自己个人的独特的魅力，但更重要是把这个魅力赋予到角色里面，把这个角色观众感受到这个角色独特的魅力，这更重要。还有一样，我觉得在我们作为演员给观众的一个感觉是很重要，就是有一样东西叫观众缘。观众缘，对，观众缘这个东西其实可以说是与生俱来，也可以后天培养。透过我们对演员这个职业的尊重，我觉得可以让更多观众对我们的认可，也希望大家可以继续做好我们演员的本分。那不是在说你吗？没，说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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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觉得应该由你颁这个奖。我帮你打开，因为我觉得你很有魅力。没有，你才有魅力，真是。好。来。你啊。哎呦喂，最具魅力艺员奖。你用率真成为艺员里的人气王，你用坦诚获得监制和前辈们的真心赞赏，你用努力不断突破了自己的边界，你的魅力无处不在。从第一届演员训练班到无限超越班，你说这一步走了五年，这一次从无限超越班再出发，我们真心送上对于你下一个五年的期许，继续超越无限。你来公布吧。到时候会有 BGM 吧。我准备好了，我准备好了。好来。范西奇 Yeah! Wow! Woo! 恭喜最具魅力艺员奖获得者范世琦。恭喜。恭喜。这个重的我来吧。哎好。恭喜毕业。最有魅力大奖。还有。